寡人今日要赏赐的乐师，那就是新来的南郭先生。同样都是乐师，同样都是演奏，寡人从南郭先生的身上听出了他的投入、他的配合、他的热情，以及他的渴望。这南郭先生果然名不虚传呐、啊！周。在赏酒，赏玉液酒一壶。谢大王。大王过奖了，凡是听过我吹竽的人，没有不被感动的。鸟兽闻之起舞，花草随之颤动，但我只愿把这微薄的技艺，毫无保留地献给大王，献给娘娘。愿大王娘娘闻之喜之，愿我大齐长保安泰。好，来。接着舞，接着吹啊！是。来，诸位，与本王同饮此杯，愿我大齐长保安泰。啊！有人闯入朝阳正院了。哎，新来的不知道吧？里边那位可是杀人如麻的鬼见愁，谁进去，那是嫌他自个儿命长。可是，还真有个人不怕里边关的那位，日日来访。我们不拦着他，拦他作甚？那人又不是劫犯，里边那位呢，也不打算出逃。你是自个儿嫌自己命长，回去。是。好功夫，好功夫！哎，干娘，您这功夫不减当年呐！定齐大刀定大齐，干娘才是齐国的定齐大刀呢。干娘日日在这冷宫之中也出不去，除了读读兵法、睡睡觉，也就只能练练功了。干娘，你咋了？没怎么，只是干娘刚刚练功的时候想到，这大齐继五国大战、日索五龙之后，才换来我们这么多年的安定。其他小国对我们年年进贡，岁岁称臣。可是我突然非常的担心，其他强国会觊觎我们的国土和城池，对我们有异心。加之田辟疆依旧不知进取，不知稳固国本。唉，坤儿，你一定要替干娘密切注视朝廷的动向，随时向我禀报。干娘放心，坤儿明白。哦，坤儿啊，你不是还要巡城吗？快去吧，别耽搁了。哎，干娘，这是您的早餐啊。中午坤儿再给您送午饭过来。行，去吧，快走吧。坤儿告辞。哎。